老板的鱼还真的是新鲜的，他还让我来看。他养在这里的鱼，天天新鲜剖开，新鲜烤，好便宜哦，1万比索一整条。我让他给我快一点。看老板捞鱼，哇，他生意好好，活蹦乱跳的鱼。再称它的重量，可是这看得清吗？看得清。哇，我刚来的时候感觉摆了两排，现在就只有一排了，所以他要开始杀鱼了。哇，这个鱼油看上去好好，我喜欢吃鱼泡。它就这四种调料，但这个油看上去有点哦，这看特别好。都说伊拉克的烤鱼很好吃，但是临近走的这一刻，真的是这一刻，我还有一个小时车子就要出发了，让我在这里看到了伊拉克的烤鱼，而且价格非常非常的合适，也很新鲜。好像这次伊拉克之行完全没有遗憾了。这样一条鱼就好啦。哇塞，带有锡纸将它包起来。配上饼，两张饼。这个饼我还是喜欢吃现烤的，因为它不是现烤的就有点扬下去了。哇塞，别看是一家乡野小店，它还配得很好。哎呀，专门凑上去拍一拍他蔬菜呀、还有他的那个橙子拌啊，可能也是他的柠檬拌，都摆得蛮干净蛮整齐的。哎呀，不知道我的什么时候好，他还没开始烤我的呢。看他给我哪一只，这就是真正的木炭呢。他给了我这一条鱼，哇塞，还在流鱼眼泪。我告诉他我喜欢吃辣椒，哇，红火火的一片。刚刚撒盐比较粗犷，我已经跟他说少撒点盐了。我看这个火不大嘛，背面就已经烤得这么焦了。你看这个翻出来的白肉是刚刚他用刀戳戳戳戳，让鱼肉熟透。是我的，我说他还听懂了，给我放了好多好多辣椒，但是盐放的还是有点粗犷。结果这个不是我的，是这位先生的。这一条才是我的，他给我选了一条小的，因为他刚跟我说10000不是他的准价格，是他的每1000克的价格，所以那位先生的鱼是比较大的，也比我这条鱼要贵。我这条鱼比较小，17000比索。他这次放盐就给我放的少了一半多啦。哎，才说少了一半多，他又给我放了什么？哇，辣椒粉，辣椒粉。哇 ，OK，OK。对，我告诉他我吃辣，但是也不要太多。原来人家也是大户人家出身，好不好？有一个专门的餐厅的，专门给我摆了一桌。伊拉克之行完全无憾了耶！吃鱼，鱼肉你看，好鲜嫩呢！我天哪，好好吃，好推荐。太嫩了吧，这汁水。他还问我要不要烤干一点，我说湿润一点，但是我还是觉得烤的有点干，原来只是外焦而已，真的是内嫩。好推荐这家烤鱼哦，他们生意超级好，路过的车辆都跟他挥手要一只，待会儿过来拿，他就又开始烤。算你看这里没有人排队，其实已经排上了。再给小猫一起吃点鱼。他
看这个油脂，看这个肉，而且是很大，太多字，好好吃啊！而且它这个搭配也很好，番茄特别解腻。小三是这样一刷过来，好治愈哦，那个感觉。还有这个鱼皮，我超喜欢吃，看上去焦了，其实就仅仅里面小小一层就没有焦。高手在民间。哇，急忙打包，我的鱼，我的车还提前了15分钟到，他们都催我上车。哇，好久没有坐土耳其的车了。说我是13号，他们位置在哪里？找一找。明明说的2点半走嘛，现在才14:24就催我上车，我去换钱都没有换到，我还有40000多。哪儿呢？还好刚刚把烤鱼打包了，我可舍不得不吃，它的手艺太好了。就那一家车站旁边那一家，哇，主要是在古巴被这个街边的餐厅所那叫啥所停滞了一下，我对街边摊民间美食的探索的欲望现在又高涨起来了。出发去到土耳其，哎，吃的好吃的就好开心呢。而且伊拉克的大部分人都还挺好的，除了边境的小孩真让人有点害怕。不只是伊拉克的边境，叙利亚的边境，土耳其的边境的小孩都，我都快忘记土耳其大巴的乘坐感受了，又回到了好的大巴乘坐感受。熟悉的土耳其又回来了，还是没有摆脱不惯的巴士乘坐，仿佛这样。古巴，特别是阿根廷，还有埃及的沙漠沙伊克那片区域的，你们好好学学。话说回来，才开了25分钟，我手机就断了信号了。哎，这里还有一所大学呢。我一看还没到边境啊，边境就是扎湖这里吧，还有10公里距离，还是3-4公里距离，我手机就没信号了，要不要切断的这么快？马上就要到边境啦，看到这个多尔纳格没有？回到熟悉的。土耳其。